这是迄个陈大的教授啦。哦，你是查某？迄个机械人教授啦。这个陈大的教授啦。哦哦。对。我给你带几个海鲜来。没来塞啊。啊，没过桥大都没在。第一张海鲜放假了。他们现在觉得的玩法都很酷。我有带过他们像这种地方，现在有一种，带他们去烤肉。这小龙爱吃的东西。小狗可以吃吗？他爱吃啊。阿姑，阿姑，他们母鸡常有在家里吃过那个红斑。来，干一杯。你最爱的，来，哎，老板来了，这位来。来，谢谢，谢谢啊。我前几隔一两个礼拜我办那个大学毕业四十年的同学会啊。哦，真的。也带他们来这里，大家好高兴。郭美清啊，就是他同学。哦，真的。毕业四十年。我们毕业四十年了。哦。你要是哇，棒哦，大学毕业四十年同学会。你要家你这么无同地讲者，我跟他讲笑嘛，想到你要他，你听他不爱听啊，听他不爱听啊，啊，是咯，想想想，其实做些人吼，咱对有这旧的物件，伊拢有一个看法，迄看，可能爱调啊调整，伊拢感觉怀旧。我其实我咧做不是，我咧是讲你要替这旧的物件生活，你不要放散他，生源呀，你若外客了，伊用变成一个商业，会用回馈给咱。因为即阵啊，趋向就讲，你即阵已经到先进，到已经尽头啊，搁洗头。嗯，包在三十里。需要的。按夏令营。这个最大钱。即阵我就是我即阵面头要转回台湾，我花多少钱？一公司两百几啊，提成都无多，有千五块就一百二，一干半年，阮签到了。啊，但归到你办啦，哈，归到你办，他赚够了，贵也名呀。那个，谢谢。就是你过两天回去可以上网，上网去找，里面就会有你的照片在里面。就有蔡元那个来玩的，哎，他会帮你上网去啊，这样好。我们不是记录，也是我们的日记呀。我们每天在特别来宾。照照时间，你讲你一定爱一般人咧，就讲爱照爱三顿，三顿拢爱煮，爱共煮的时候，三顿烧啦，爱三顿烧啦吼。冬天走，来遮看遮物件，可以啊。啊，若无好，就变来讲，有的查某足娇头，有的查，即个讲伊在台有倒啦，吼。有的查某足娇头，讲伊两副就石头，吼。啊，厝内五后头，亲戚朋友拢害。你讲是伊的心态就是，煞啊，可能我搁停留伫以前，伊毋知要去。啊，所以拢伊想要转的，有无？啊，咱即摆较早人能嫁出去吼，这边的大家就无必要转。因为拜道特殊的原因，只要转去，然后我就讲你嫁过来，甲转去，固定就讲我会转。哈，现在厝内请无停，哦，你也是第一条条啊，家庭内面有所人会讲啊，这款查某老情，因家的公妈都无留。哦，这就有足侪人吼，内心世界有足侪话。加工，不过你念出来以后，你会感觉哎，恍然大悟，讲你改一寡，你改心内改一下，用我要娶一个新妇，就是做爱现实的，未使来奇奇怪怪，过街哦，我海甲不然跌乱甲，怎甲半街抢的，人就感觉迄无啊咯。